Hello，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我觉得超棒的投资策略，叫做零成本生零。这个方法我觉得很可能会彻底改变你对投资的想法哦。它可以让你从那种每天追高杀低、心情七上八下的状态中解脱出来，变成一个很悠闲、很有规划的资产果园主人。好，那一开始我想先问大家一个很核心的问题：你现在的投资方式，你觉得自己比较像一个猎人，还是说你像一个果园的主人？这个问题很重要哦，因为你的答案几乎就决定了你未来财富累积的速度，还有它的稳定性。我们直接来看这个比较就非常清楚了。你看左边这个猎人思维，每天在干嘛？就是追标股嘛，就像在追一头跑得飞快的猎物，每天的心情就跟着股价上上下下，说真的充满了不确定性跟焦虑。但你看右边这个原主思维，完全是另一个境界。他专注在经营自己的资产，短期价格怎么波动，他不太在乎。他关心的是我的资产能不能持续的、稳定的产生现金流。你看，这就是从短期焦虑转变到长期稳健的一个根本性的不同。好了，心态上我们理解了这个转变之后，接下来我们就来实际看看这座资产果园的蓝图到底要怎么打造。其实整个过程可以浓缩成3大核心策略，很简单。整个蓝图其实非常清楚。第一步，当然就是要挑选你要种什么树，也就是我们要买哪些 ETF。第二步就是设计你的生龄，这牵涉到资产配置。再来第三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就是种子再投入，也就是让你收成的果实自己再长成新的树。好，我们来深入看一下第一步。在我们的果园里呀，最棒的地方就是我们不需要只赌一棵树会不会长大，我们可以很轻松的直接买下一整片森林。比方说，你可以配置市值型 ETF， 这就像森林里那些最高大的树，负责让你的整体资产价值跟着成长。然后呢，再搭配高股息 ETF， 这就像那些很会结果实的果树，能稳定提供现金流。最后，你还可以加一点科技或产业型 ETF， 这就有点像特殊作物，可能在某些季节会给你带来超额的收获。现在这张图就展示了一个非常实际的配置计划，我们叫它阿明的混龄作战计划。你看哦，他把40%的资金放在像是0050这种核心的森林区，确保资产可以跟着大盘一起成长。另外40%就投入像是00878这一类的残果区，目标就是拿稳定的配息。最后剩下的20%就放在实验苗圃，去追求一些更高的成长可能性。你看，这样一来就是一个非常稳健又同时具备成长性的生态系统了。接下来这一步就是整个模型里面最神奇的地方，鼓励再投资，英文叫做 DRIP。 讲白了就是把你收到的那些果实，也就是股息，马上再拿去买进更多的树苗，也就是 ETF。 这不是把钱花掉哦，这是让你赚到的钱为你生出更多的钱。这就是树生树的过程，也是复利效应真正开始的地方。策略都讲完了，你可能会想，这真的有用吗？威力到底有多大？好，接下来我们就不要空谈，直接用具体的数据来看看这座果园是怎么样从一株小树苗慢慢长成一片茂密的大森林。好，这一张表格的威力，你真的要仔细看一下。假设我们一开始投入100万，然后每个月再固定投入2万块。你看第一年好像差距不大，很正常。但是真正的魔法是发生在后面。你直接看第7年，你的总资产竟然已经比你投入的本金多了快要100万。然后再看到第10年，哇！资产直接突破500万，而且每年光是靠那些果实，也就是股利，就能为你带来超过30万的被动收入。这就是复利。前面看起来真的超慢，但后面那个加速度真的会让你瞠目结舌。刚看完数据，我想立刻跟你分享这句话：
这句话完美的解释了为什么大多数人最后都享受不到复利的甜美果实。因为他们在第2年、第3年看到资产长得这么慢，就失去耐心了，然后就把树拔了，跑去玩更刺激的短线交易。但真正的财富恰恰就是属于那些愿意坚持灌溉、等待的人。好，现在我们要来聊这个策略的终极目标了，就是要打造一个零成本的投资组合。当你达到这个状态的时候，基本上你在投资市场上就已经是立于不败之地了。所谓的零成本，不是说股票不用钱买哦，它的意思是你累积领到的总股息已经完完全全等于你一开始投进去的全部本金。这时候发生什么事，等于是你的本金已经全部拿回来了，而市场上所有还在帮你赚钱的那些资产，全部都是净赚的。我们回头看那个例子，才到第3年而已哦，你的果园每年就能为你产出超过11万的果实了。你想想看，这笔钱是不是已经够你支付一趟很不错的海外旅行了？而且你的森林本身还在不断的长大。第7年是一个非常关键的转捩点，这时候每年的股利已经超过21万。在这个时间点，你累积领回来的股息已经非常接近你投入的全部本金了。你的心理压力会瞬间消失。为什么？因为你知道这场投资你已经赢了。所以我们可以很肯定地下这个结论，大概到了第7年左右，你的投资部位基本上就是无敌的了，因为你的原始本金已经透过股息变相的全部领回来了。剩下的每一股 ETF、每一块钱资产都是纯粹的利润。这时候市场再怎么跌，你都不可能亏到本金了，对吧？好了，讲完了所有的技术细节，最后我们要来聊聊我觉得最重要的部分，就是要成功执行这套策略，你需要具备什么样的心态？相信我，心法绝对远比技法更重要。这里有3条核心信念，请大家务必记在心里。第一，放弃去预测市场的涨跌，那太累了。你只要专注在你的果树今年为你产出了多少果实就好。第二，优先保护你的根部，所以我们要选择像 ETF 这种不会倒的森林。第三，也是最重要的，耐心是你唯一的肥料。复利最陡峭的那一条成长曲线，永远都是在最后几年才会出现。这个观念真的非常关键。对于一个果园主人来说，市场大跌，也就是大家说的熊市，那根本就不是灾难。正好相反，那是扩大我们果园规模的最佳时机，因为所有的树苗，也就是 ETF， 通通都在打折出手。别人恐惧的时候，正是我们园主忙着播种的时候。最后，我想用这句话来总结我们今天所有的内容，它真的完美的道出了这2种思维的巨大差异。你是要选择那种充满不确定性的猎人生活，还是要成为一位让时间来为你工作的果园主人呢？这个选择权其实就在你的手上。希望这次的内容能为你的财富之路带来一些新的启发。那么，你准备好种下属于你自己的第一棵树了吗？